金额大概在30万到60万之间。结果现在变成500元。那个当妈妈放话都已经放完了，他现在要。哎呀，你为什么要醒过来呢？这样好好笑，那个脸。我觉得女儿家个人都是比较重要，就是每个妈妈的心声。好，继续打呼了。高妈妈。明明。